南投县仁爱乡亲爱村的泰雅族，已经有60年无举办的布种子的祭典，今年恢复举办，要让族群的文化继续传承落去。 担任主祭长老完成宾果主灵的仪式了后，就带所有参加夜景节村民甲囡仔做伙吟唱歌谣，过来示范正确的夜景方法。小苗、小种子，村民带领亲爱国小的囡仔做伙参加夜景节，学习族群的传统祭仪和生活文化。其实我们部落也是有播种季的，虽然起步比别人晚，但是我们今天还是努力的呈现了播种季的意义。超过60年无举办传统泰雅族的夜景节，今年亲爱部落恢复举办，邀请长老解说泰雅族的祭仪文化流程甲内涵，然后才实际到田里做正式的夜景仪式，让真侪参加的少年人拢真感动。播种季它其实真正的意涵也是感恩跟传承的意思。日本时代高压的统治，让真侪传统祭仪拢停办，今麦个恢复是特别有意义。部落嘛计划伫咧小米修成了后举办修成节，希望让文化继续传承。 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